请上车的乘客往车厢中部走。本次列车终点站为體育西路，本次列車終點站為體育西路。The destination of this train is 體育西路。下一站仁和，下一站仁和。The next station is 仁和。請從列車前進方向的左門下車。請從列車前進方向嘅左門落車。Please exit the train to the left. 去往仁和大馬路的乘客，請準備。列車車廂是人員密集的公共場所，請自覺維護公共秩序。對於影響地鐵正常運營秩序的行為，公安部門將依照相關規定進行處罰。如遇突發情況，請保持鎮定，有需要時請使用緊急求助按鈕，聽從工作人員指引，請勿擅自觸碰緊急開門裝置。根據廣州市城市軌道交通管理條例規定，禁止在地鐵車站車廂內派發宣傳單張。列車即將到達仁和站，請小心列車與站台之間的空隙。
请上车的乘客往车厢中部走。本次列车终点站为體育西路。本次列車終點站為體育西路。The destination of this train is 體育西路。下一站龍歸，下一站龍歸。The next station is 龍歸。去往106國道龍歸農貿市場的乘客，請準備。共創文明良好乘車環境，請勿食用有刺激性氣味食品。列車車廂是人员密集的公共场所，请自觉维护公共秩序。对于影响地铁正常运营秩序的行为，公安部门将依照相关规定进行处罚。如遇突发情况，请保持镇定，有需要时请使用紧急求助按钮，听从工作人员指引，请勿擅自触动紧急开门装置。地铁公安提醒您，请注意防盗防骗，如有可疑情况，请及时报警。根据广州市城市轨道交通管理条例规定，禁止在地铁车站车厢内派发宣传单张。列车即将到达龙归站，请小心列车与站台之间的空隙。请上车的乘客往车厢中部走。本次列車終點站為體育西路。本次列車終點站為體育西路。The destination of this train is 體育西路。下一站嘉禾望港。下一站嘉禾望崗。The next station is 嘉禾望港。可換乘2號線。可換乘2號線。The interchange with Line 2.
去往嘉禾望港公交枢纽站的乘客，请准备。列车车厢是人员密集的公共场所，请自觉维护公共秩序。对于影响地铁正常运营秩序的行为，公安部门将依照相关规定进行处罚。如遇突发情况，请保持镇定，有需要时请使用紧急求助按钮，听从工作人员指引，请勿擅自触动紧急开门装置。根据广州市城市轨道交通管理条例规定，禁止在地铁车站车厢内派发宣传单张。列车即将到达嘉禾望港站，请小心列车与站台之间的